阿弥陀佛。文殊菩萨，梵语马入日，意为妙极小，在佛教中被尊为智慧第一的大菩萨。其智慧并非普通视智辩聪，而是指诸法实相的般若智慧 Praja。 文殊菩萨作为万佛之母，本质是佛教对智慧的终极礼赞。一切佛果皆从智慧生，而文殊即此智慧的圆满象征。这一称呼揭示了佛教修行的核心，唯有般若能令众生超脱无明，成就菩提。佛教中的母是功能性的比喻，如心经云能生诸佛，无关性别。文殊多以男相示现，但佛母指其法义。佛教也称般若为佛母，空性为佛母，文殊是此里的人格化代表，非垄断这一称号。汉传佛教中，文殊作为四大菩萨之首，五台山道场，其智慧第一的地位与诸佛之师的角色结合，逐渐衍生出万佛之母的尊称。藏传佛教则更系统地将文殊与般若佛母、空性修法融合。从梵语经典和佛教哲学来看，文殊菩萨的大智佛性可从有以下几个层面阐释：一、根本智，彻证空性的般若 Praja。 文殊菩萨的智慧核心是缘起性空，即一切法无自性，不生不灭的真理。梵语经典依据文殊师利所说般若经 Manjak-Paripoka 中，文殊强调一切法如幻 Maya， 无生无灭 Anarada。 大般若经中，文殊爷字全是空性，梵语无生，此字被视为一切佛法的根本种子。佛性体现，文殊的智慧能直接破除众生对我和法 Dharma 的执着，证悟诸法实相，此为成佛的根本。二、差别智，善巧方便的辩才。文殊不仅深达空性，更以无量方便 Kaualiya 教化众生，对应梵语无碍辩才。经典例证维摩诘经中，文殊与维摩诘居士以默然无言诠释不二法门，展现言语道断的终极智慧。华严经入法界品中，文殊指导善财童子参访善知识，体现以智导行的教化。佛性体现，文殊的智慧能应机说法，对声闻、菩萨、凡夫施以不同教法，此即佛的一切种智 Sarvaj。 三、不二智，超越对立的圆满 Advaya。 文殊的智慧超越一切二元分别，梵语 Advaya 不二。如文殊师利所说摩诃般若波罗蜜经曰：烦恼即菩提，生死即涅槃。佛性体现，文殊的不二智指众生本具的如来藏，即烦恼妄念当下即是佛性，如楞严经中狂心若歇，歇即菩提。四、密教中的五智与文殊菩萨。在密宗尤其藏传佛教中，文殊与五方佛的智慧相应，其五字文殊 Arapakana 真言 Arapakana 分别象征 I 法界体性智， J 诸法空性， Ra 大圆净智， Dar J 如实映照， Pa 平等性智， J 无有高下， Ka 妙观察智， Prativika J 洞悉差别，那成所作智 Kutyanashina Jnai 利益众生。佛性体现，文殊的五智即佛陀的圆满智慧，众生通过修持文殊法门可开启本具的五智。五、
文殊的童子形象征。文殊常现童子相，梵语中童子寓意我垢纯净，佛性本自清净 Prakti Pariyada， 生机勃勃，智慧如幼苗，能生长为究竟菩提。文殊的大智佛性，根本智，正空性，破无明，如心经的照见五蕴皆空，方便智，应机说法，引导众生，如善财童子参学。不二智，超越对立，直指心性，如烦恼即菩提。五智圆满，密教中与佛果无别。童子表法，众生本具佛性，纯净无染。文殊的智慧不仅是理论，更是可实证的修行路径。如藏传佛教的文殊剑，象征斩断无明；汉地的文殊心咒 Om Arapakhanadh 则是开启智慧的钥匙。其梵语名马入日中的日，吉祥，正说明智慧即是最胜吉祥。阿弥陀佛。